欢迎收听科幻未来有声小说《吞噬星空》，作者我吃西红柿，由喜马拉雅 FM 独家出品。第871章，或许能骗他一骗呢。罗峰暗道，我族底子薄，宝物很少，或许能从东帝氏族那里骗几件至强之宝到手，那么人类族群顿时便强大多了。反正除了自己，谁都不清楚这段东河一脉传承是怎么回事，所以完全有骗成功可能。即使失败又如何呀？难不成一直在圣地宇宙中的东帝氏族能冲出来？不管是之前木灵之舟传承时，还是此刻围捕自己，两大氏族都一直没有从圣地宇宙中出来，显然不是不想出来，而是有什么原因使他们无法出来，或者不愿出来。连段东河一脉传承都无法令他们出来，那么自己就算骗几件至强之宝，东帝氏族又岂会出来？哼，部分传承。罗峰略过诸多念头之后，立刻组织好想法，直接冷声道，我段东河一脉传承，就连我都没有资格外泄。嘿，这是有戏呀。北真星主暗喜，他被东帝氏族嘱托知道不少，当即连道，你无法外泄的自然不会逼着银河领主你外泄，我始祖只需要修炼经验记忆传承，你段东河一脉那般古老，肯定也搜集了其他一些超级存在的修炼经验吧，将非历代段东河的经验拿来和我族交易即可。知道的还真多呀。罗凤暗惊，可惜呀，这东帝师祖不清楚，连非段东河一脉的修炼经验都被归纳在核心传承内了。东帝师祖不愧是东帝师祖，知道的真多。罗凤开口，若是非段东河一脉倒是也有。北真星主愈加激动期待，不过不多，一共才三位超级存在的修炼传承。罗峰道，估计不止三个呀。北星真主暗暗猜测，不过他也没有穷究下去。银河领主，你开出条件，我族始祖便要这三位的传承。北真星主道，条件等会儿再说。罗峰反问，难道你东帝师祖不知道这超越宇宙最强者层次记忆传承是被原始宇宙意志给影响的？知道，当然知道。北真星主直接道，不过你段东河一脉应该是用记忆之石或者类似的记忆储存手段吧，你现在实力不够，的确是无法知晓后面讯息，可是我族始祖却早已超脱轮回，你将记忆之石等类似储存物品给我族始祖，我族始祖自然能观看。罗峰一怔，对，自己看不到，可超脱轮回的强者能看到。现在可否谈交易详细细节了？北星真主追问。十件至强之宝，你族隐秘传承，宇宙海秘心。罗峰直接开口，北真星主吓了一跳，够狠，真敢开口啊。十件至强之宝，即使是东帝圣地，因为始祖不出圣地宇宙，在宇宙海中闯荡的都是宇宙之主，所以即使漫长岁月搜集的至强之宝都很少，且一般都是归每一个宇宙之主本身，族群内的库存累计都少得可怜。若是像紫月圣地等，恐怕得剥夺其他的宇宙之主宇宙最强者的至强之宝才能凑上，东帝圣地库存也几乎都耗光了。这也太……北星真主想要令罗峰减少条件。我族知道的隐秘传承和宇宙海秘心可是不少啊。什么传承秘心，那只是附带的。罗峰喝道，你族隐秘传承能比得上我拿出来的？怎能比得上我的传承啊？至于秘心，那是无尽岁月之前的秘密了，只是满足我的好奇心罢了，知不知道也只是小问题。
北真星主无奈，十件至强之宝，一件都不能少，且宫殿类、念力兵器类、领域类、灵魂类，样样都得有一件。罗峰直接道：“少一件，没得谈。”北星真主气得想咆哮：“容易吗？连宇宙最强者获得至强之宝都得拼命，至强之宝哪是那么容易得到的？他们东帝、圣帝几位宇宙最强者没了小型宇宙，实力偏弱，所以很少出去。至于一群宇宙之主在外闯荡夺宝，一般是争夺不过那一些宇宙最强者的，纯粹靠的是时间累计，才累计够那么些至强之宝，容易吗？”罗峰狮子大开口，就想要实践。他明不明白，就是神眼族七大真主、诸多宇宙之主拼了三个轮回时代，也就估摸着十件至强之宝而已。特别是木灵之周乙，那两位真主陨落，恐怕是连十件都凑不足了。快点做决定，我可没时间逗留。罗峰道：“我，你的要求太高了，我问问始祖。”北星真主道：“快去快去。”罗峰倒是有把握，神眼族能凑到近十件至强之宝，东帝圣帝会拿不出吗？而且此行动，东帝圣帝就有好些至强之宝现身，拿出十件，虽说让东帝圣帝无比痛苦，却没有将东帝圣帝逼迫到将所有宇宙之主都拿来凑的地步。东帝圣帝宇宙，北星真主的宫殿群主殿中。始祖。北星真主看着眼前东帝始祖。三位。东帝始祖却没有丝毫恼怒，反而露出一丝喜色，微微点头。若这罗峰果真有三位古老存在的修炼经验，十件至强之宝也可以给他，当然不能轻易答应他，和他谈谈，能降低些也好啊。至强之宝和他东帝师祖有什么关系？圣地内的至强之宝库存，或者说即使死掉几个宇宙之主，失去几件至强之宝，对东帝师祖本身都没有任何影响。对他而言，那古老强大存在的修炼经验才是真正有价值的。不过我得验证一下他所谓的记忆传承的真假。东帝师祖道：“可别被他用虚假记忆传承骗走十件至强之宝，那才是大笑话呀。”北星真主听得心疼，十件至强之宝啊，想想都心疼。整个宇宙海一共才多少至强之宝？有100件吗？敢拿十件至强之宝做交易的，恐怕就是两大圣地始祖了。上方是一眼看不到尽头的岩浆海，下方则是无尽黑色液体沼泽，一炽热，一冰寒。这危险的岩冰域，此刻却成为最疯狂战场。一位位地位崇高的宇宙最强者们，使用着他们的至强之宝，想尽办法阻拦那一艘木灵之舟，可木灵之舟依旧在高速飞行前进，只是宇宙最强者们个个能轻易冲破百倍光速，一直环绕周围。别提捉拿了，都拦不住啊。拦不住怎么办？难道我们三个就这么一直跟着木灵之舟到哪我们跟到哪？各大势力都焦急无奈起来，北星真主已然将麾下十大宇宙之主早已带过来了，更是安排着十大宇宙之主一起围攻。一时间，东帝圣地这边的攻击的确声势浩大，只是北星真主却一直借助着一件领域类至强之宝碰触了木灵之舟来维持神力传音。银河领主，始祖已有答复了。北真星主道：“哦。”木灵之舟传来声音，北真星主暗暗咬牙切齿，真是恨呢。他这活了不知道多久的宇宙最强者，还从未见过谁拥有十件至强之宝。就算两大始祖在超脱轮回前也未曾有十件至强之宝，而是超脱轮回之后，他们成为族群最大功臣，也掌握着族群命运，毫无疑问的是整个族群的始祖了。于是族群的共同宝物，甚至是一些宇宙之主、宇宙最强者的宝物，始祖只要一声令下要献出，
他们也得乖乖献出，因为若非始祖，他们根本都活不过三个轮回时代，所以就算两大始祖也做不到靠自己去弄到世间至强之宝。真是走运的人类小子呀。北真星主面孔扭曲，一想到东帝始祖吩咐的就越加嫉妒，先是得到整个宇宙海堪称最珍贵传承，现在又仅仅拿出些许传承便能换取世间至强之宝。我始祖都说了换取世间至强之宝，他答应。北真星主神力传音答应。罗峰哗地从座椅上站起来，双眸发亮，在电厅中来回走着。这是个关键时刻，整个人类命运都极为重要的时刻。若说自己的传承，自己带来的远古文明修炼经验会让人类族群的命运发生转折，可这种转折变化是要在以后漫长时间里逐步变化，毕竟强者是需要很长时间去慢慢培养的，谁也不知道人类多久才能诞生出下一个宇宙最强者，可至强之宝却能瞬间令人类族群实力发生根本性变化。人类族群欠缺的就是至强之宝，若是实践至强之宝到了族群，几位最顶尖存在，特别是巨斧创始者，配备两三件至强之宝，绝对能够和当初的元祖一样纵横宇宙海。而混沌城主、黑暗之主、彭公之主等几个顶尖人物也拥有至强之宝，那便像陆虫之主等几位一样纵横宇宙海，甚至都不惧宇宙最强者。有了这样顶层力量，人类族群势力自当大增。下面的谈判将很关键，那东帝始祖绝对不会傻乎乎的直接给我实践至强之宝，这是人类命运的一次谈判。罗峰脑海高速运转，始祖虽然答应了，北真星主又道，可银河领主也知道，那毕竟是实践至强之宝，宇宙海中任何一股势力都无法轻松拿出来，始祖也不敢大意，所以需要先验证银河领主给予的传承的真假，一旦验定为真，则立刻交予实践至强之宝。验定？怎么验啊？罗峰冷哼，自然是东帝始祖观看，唯有始祖才能确认真假。北真星主道，北真，你是不是当我是傻子呀？这是记忆传承，看了就知道一切了。东帝始祖若是看了又不给我至强之宝，那我怎么办？罗峰怒道，而且验证真假按你说的，那就全凭东帝始祖一句话了，你当我愚蠢吗？一切好说。北真星主连道，不管怎样总得确认真假，否则实践至强之宝给你，你给了我东帝圣地一个假的，那我东帝圣地好，既然你们担心，那我提出一个方案，你不答应这事便算了。罗峰直接道，银河领主尽管说。北真星主连道，罗峰则是斩钉截铁道，方案很简单，我共有远古文明三位古老存在的修炼传承记忆，分别在三颗记忆之石中，你们先交予我三件至强之宝以做抵押，我给予你们一颗记忆之石，让你们东帝始祖看，你们东帝始祖看了自然知道真假，他嘴上说是真是假我也懒得追问，一句话，若是想要下一颗记忆之石，则再拿四件至强之宝来换，最后一颗记忆之石则用最后三件至强之宝来换。就这方案，答应了就交易，不答应那就罢了。罗峰很强势，这也太过了呀，三件至强之宝抵押，银河领主，若是记忆之石为假，三件至强之宝不就没了呀？不行不行不行，这绝对不行。北真星主连道，你还是问问东帝始祖的好啊。罗峰冷笑，我相信三件至强之宝对其他族群而言很庞大，可对你们东帝圣地又算得了什么呀？连这点付出都不愿，还是别想要这传承了。
北真星主一边和罗峰交涉，一边和东帝始祖汇报。这次交易影响重大，北真星主都没权乱来。不过东帝始祖作为整个宇宙海最强存在，也不会轻易受罗峰影响，直接吩咐北真星主。三颗记忆之石，第一次以一颗至强至宝为抵押，来得到一颗记忆之石以验证，第二次以五颗至强至宝来交换，第三次则是以四件至强至宝来交换。谈判吃咬牙切齿，故作斩钉截铁等等诸多手段，都是在探查彼此底线，中间让北真星主传话。罗峰和着东帝始祖这一次交易最终谈成，交易内容是第一次两件至强至宝来做抵押，且保证两件中其中一件是宫殿类至强至宝。罗峰之所以提出这要求，是因为在宇宙海三大绝地闯荡，这宫殿类至强至宝是最急需的，也是最珍贵的。第二次四件至强至宝来交换一颗记忆之石，第三次四件至强至宝来交换一颗记忆之石。交易地点宇宙海编号00921号衰败残破小型宇宙内，交易时间等罗峰安全回归原始宇宙之后再通知。木灵之舟内，罗峰忍不住哈哈大笑，哈哈，两件至强之宝，有了这两件至强之宝，特别是巨斧创始者，他原先就有一神斧，在配备宫殿类的，简直纵横宇宙海，所向无敌呀。罗峰很满意，巨斧创始者现在虽然很强，可却称不上无敌，因为神斧是攻击类的，在防御面前不够，这也是巨斧实力明明这么强，依旧还比较低调缘故。不过怪了呀，整个宇宙海能看到记忆之石更深层次讯息的也就两位圣地始祖。罗峰暗自疑惑，东帝始祖找我，可紫月始祖为何一点反应都没有啊？当他意识到无法抓住我时，难道就不想和我做交易吗？罗峰暗暗猜想。不过对两位始祖，罗峰知道的很少，毕竟不知道多少个轮回时代，也就这两位始祖，两位始祖际遇等等肯定都是不凡。东帝始祖送上门挨宰，自己当然不会痛惜的狠狠挨刀，可紫月始祖没动静，罗峰却不敢乱来。不管怎么样，到嘴里的才是自己的，先和东帝始祖交易搞定，两件至强至宝到手再说。罗峰暗道，巨斧创始者这么久才弄到一件神斧，可想而知至强至宝想要得到得有多难。自己的星辰塔乃是座山客送的，当然这其中认主过程是真的是无比接近死亡的一次，白色羽翼是纯粹靠事物羽翼感应发现的，血影刀其实血影刀只是刀胚，本身连一点秘法都没有，还是自己灌入的涅槃新生这一招。当然虽然是刀胚，却比任何一件至强之宝还要强，这件才算是自己靠实力弄到手的，毕竟自己也是和无数强者竞争，透过一层层筛选，最后才获得传承。听众朋友，本集播放完毕，感谢您的收听。